你们是 guitar band， 就是有吉他手、贝斯手、鼓手，然后我是主唱 ，keyboard， 没有 keyboard， 没有 keyboard 手，没有 keyboard 手，那就叫 guitar band。 对呀，原来是这样。吉他手、贝斯手，然后跟那个鼓手，一个乐团呢，其实最棒就是这种成员。不需要。keyboard 手通常都多余的，因为他 keyboard 手都会在那里乱按。你没出息。哦，你看，李楼恰嘛是躲在那个黑盒子里面。对，恐怖，好恐怖。啊，然后自己编曲吗？还是？编曲就是所有的成员一起编，然后我们这次也有请制作人，是那个血肉果汁机的吉他手叫 Matt。对。啊，你知道你们编的像刚这个曲风，这个叫什么吗？我不知道。哪一种心态？我们喜欢就可以了。也对，只要我也对，但我们总是要知己知彼，才能摆上音乐类型。这种音乐类型叫做 Big Band。对，大乐团，它会里面会有 brass， 吹喇叭的或者梆，就是听起来很华丽的。对，那这一首是唢呐，对，是蛮华丽的。这是难怪白色跳大腿舞的，对不对？黑人。我两位老师太唱用，是不是？所以洛洛，我跟你讲，所以你这种舞步一跳出来哦，你整个就活了，体能练好，而且猫下去，它手对，那个猫手要出来，来跟那老师试一下，来音乐来，好吧，那个 2, 3, go， 手高一点，手高，对。好，谢谢。安妮查阿伯，谢谢老师们。